太子，讨厌。周芬儿，本王为你点灯3000，你却在赐婚。芬儿是孤请来的，与你何干？收起你的剑。我也息怒，都是芬儿的错。我不怪你。荒唐！竟然为了一个女人当众拔刀，皇家的脸面都让这两个逆子丢尽了。娘娘息怒，消息虽暂且压住了，但若不处置那周家女儿，恐成祸端，动摇国本呐！祸水断不可留，传本宫密令，赐死周芬儿。皇室血脉绝不能坏在一个妖女手里。前世我靠着这双绣花手，在深宫权谋中步步精进，最后坐稳了听政太后的位子，害我、辱我，最后都败在我的手里。可上天竟让我重生回来。罢了，那些老对手便再收拾他们一次。小姐，不好了，二小姐闯了大祸，夫人和老爷正商量着要您去顶罪。想让我顶罪，没那么容易。皇后要赐死芬儿，除非能证明那晚在江边的是另外的人，否则谁也保不住她。老爷，咱们不是还有一个青儿吗？她与芬儿身形相似，又常年养在深闺，外人从没见过她的真容。父亲，母亲，姐姐救我！你快去向皇后承认，那天晚上赴约的人是你，只要你承认，我就能活了。妹妹说笑了，我常年礼佛，连太子与靖王的面都没见过。没见过可以教，从现在起，你必须记熟那晚发生的所有细节。可若是皇后娘娘怪罪，为了周家，必须进宫，这就是你的命。既然父亲这么说了，青儿全凭父亲做主。小姐，这不是送死吗？二小姐犯的错，凭什么要您去顶？送死？不可能！这泼天的富贵，既然她周菲儿消受不起，我便替她收下来。皇后已经下了口谕，赐死的白灵都快送到尚书府了。皇兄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母后这次动了真格，姑保不住她呀。王爷，太子，芬儿命薄，这便回去领死。只求两位殿下，莫要为了芬儿伤了兄弟和气。芬儿胡说什么？姑绝不准你出事。两位殿下，其实我们有一个办法可以保住芬儿。什么办法？其实我家还有一女，乃是嫡长女周青儿，她与芬儿身形极似。那晚去河边的其实是她。嫡长女？姑竟从未听说周家还有个长女。那孩子自幼顽劣，上不得台面，一直养在偏院不见人。周青儿那个贱蹄子，占着死鬼前妻的嫡长位分，若能替芬儿去死，也算死得其所。父亲、母亲，这样岂不是太委屈姐姐了？姐姐虽然性格孤僻不讨人喜欢，可她到底是我的亲姐姐啊！哼，有什么委屈的？能为斐儿顶罪，那是她的福气。只要她出面认下罪名，母后那里姑去说起，封她个侧妃位分，留在深宫，保住周家体面。母后，上元节之事是个误会，儿臣倾慕的是周家嫡长女周青儿，并非周芬儿。母后，儿臣也是要求娶周家长女，言语不合才惊动了皇兄。他一直深居简出，性情恬静，儿臣对其仰慕已久。周家真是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拿一个弃子来愚弄本宫。这两个孽障，为了那个狐妹子竟合起伙来撒谎。此事若闹大，损的是两位殿下的名声，皇家颜面扫地，不如顺了他们的意，先把那周青儿弄进宫来，再行处置。既然你们兄弟二人都说是他，那这周青儿确实是非入宫不可。母后圣明。你就是周家的长女周青儿。回禀皇后娘娘，正是民女。民女初见凤仪，无以为镜，唯有亲手所绣的一幅双面绣，针脚粗别，还请娘娘莫要嫌弃。抬头，让本宫仔细瞧瞧。双面绣在哪儿？呈上来。小小年纪竟有如此针法，是个心性极稳、耐得住性子。周家长女竟如此上不得台面，惊慌失措，成何体统？民女死罪。拿上来，本宫看看。绣工倒还过得去，既然晋王指明要求娶，
便只给晋王府吧。青儿莫怕，往后在本王府里，没人敢欺负你。谢王爷垂怜。这凤冠真臣压得脖子都酸了。当初你替陛下筹谋夺旗时，可曾想过20年夫妻，我为你巴结权贵谋害太子，甚至不惜背负家族骂名。你登基第一件事竟是赐死我。青儿，你太聪明，聪明到让朕时刻想起那些摇尾乞怜的伪士。朕是真龙天子，不需要一个见过朕落魄模样的挡箭牌。拖下去，赐白绫，别脏了心后的眼。陛下快别这么说，确实不配在这中宫待着。晋王，你以为杀了我，你就能坐稳江山？太皇太后还等着这副绣图祈福，你们敢动我，就是对太皇太后不孝。哎呦，守着太后这棵快枯死的树，还想翻身不成？陛下说了，等这画绣完，就是你的死期。这锦缎是太后礼佛用的，沾了鞋底尘土，怕是要折寿的。你少拿太后压我！太后，周粉儿在后宫结党营私，妄图动摇国本，请太后为社稷做主。这贱妇竟敢如此，传哀家口谕，赐死！是，谢太后恩典。青儿，20年一步一谢恩，我终于熬到了这一天。朕的身子为何越发沉重？陛下操劳过度，这药里加了最名贵的补品，您多喝点儿，才能早日解脱。前世我指婚晋武，助他登基，却落得惨死；而这一世，我要选那个注定会败、会死的太子。皇后娘娘，民女斗胆，愿为娘娘生辰献上一幅六阵图。六阵图，那是将门阵法，非寻常绣工可成。本宫出身将门，寻常物品入不了眼，你莫要在此夸下海口。若3月之后绣不成，民女愿领欺君之罪，任凭娘娘处置。好，有胆识，本宫就赌你这双手。来人，赐沁阳宫偏殿调2名1等绣娘帮衬周小姐。这周小姐真是个痴人，没日没夜的绣。太子晋王送礼，她连头都不抬。青傲至此，连殿下示好都视而不见。我要攀附皇家，不是做皇后的绣娘，而是做她的儿媳。青傲，重活一世，我要的是掌握生杀大权的权柄。给晋王殿下请安。本王只是路过，母后生辰将近，一切好自为之。前世对我纠缠不休，这一世倒是避我如蛇蝎。晋王，你怕的不是我，是你那多疑的野心。嘘，眼睛可回头。民女不知殿下驾到，回殿下会的。莫要急于求成，母后的生辰虽重，却也不及你的眼睛重要。谢殿下体恤。太子殿下，你这木头竟也学会送东西了。母后，这是刚进贡的樱桃，儿臣特意选了最红的给您尝鲜。你这孩子倒是有心。母后，偏殿周小姐日夜操劳，这樱桃生津润肺，儿臣想给周小姐送去一番。哦，你对这周家姑娘倒是上心的很。周小姐为母后贺寿，儿臣理应照拂。尝尝，这是姑特意留给你的。殿下对民女这么好，皇后娘娘怕是要不高兴了。姑选的人，姑自会护着。那周青儿入宫3个月了。是，这位周小姐行事沉稳，言行举止处处合理，连挑剔的女官都说不出个错字。太子东宫那几个侧妃美人，进宫2年都无所出，偏偏太子对这周青儿另眼相看。娘娘，但若真能笼住太子的心，未尝不是件好事。皇上，这便是周家丫头耗时3月为臣妾准备的生辰贺礼。接吧，让朕瞧瞧这让皇后夸了1个月的奇物。
一面铁血江山，一面盛世安宁，此乃双面异秀之极品。若非臣妾亲眼所见，见他这一针一针呕心沥血绣成，臣妾断然不敢相信。好一双巧手，周青儿，除了刺绣，你还会什么？回皇上，民女愚钝，平时只读过几本闲书消磨时光，愚者便都不会。闲书读得好，意义能明理，这份信性，周家倒是教出了个好女。你居然还能活着回来！妹妹这话真有意思。我还活着，叫你失望了？皇后娘娘没赐死你，那上元节顶罪的事，托父亲的福，女儿不仅活下来，还为娘娘绣了一幅图。笑死！不过是个绣娘的命，神气什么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周家长女青儿品貌端庄，慧心巧思，特指婚于东宫太子为妃，钦此。臣女领旨，谢主隆恩。凭什么最后让他这个贱人做了嫁衣？芬儿，别哭了，他那个性子，进了皇家那种地方，早晚得出丑。只要他在太子府闹出笑话，丢了皇室脸面，皇家自然会考虑换一个更懂事的女儿，到那时才是你的机会。小姐，奴婢刚才听见夫人和二小姐在内屋商议，竟说这指婚的人选还能换。他们当陛下指婚是儿戏不成？指婚虽不是儿戏，但若指的那个人突然暴毙或是失贞，皇家为了体面，自然只能从周家剩下的女儿里挑。我那妹妹眼里从来只有权势，哪里管什么太子还是晋王？前世我就是被他一番作态推出去挡了皇后的怒火，阴差阳错只给晋王。他在那之后不知暗害了我多少人，这一世我不会再给他蹦跶的机会。海棠，我花了100两银子送你去跟大总管的弟弟习武，这件事尚书府还没第2个人知道吧？小姐放心，奴婢每日饮食练功，从未断过，除了小姐，没人知道奴婢会武。好，我也厌烦了看他跳梁小丑般的表演，是时候送他上路了。小姐，咱们该如何做？要不奴婢今晚就去。既然他们想让我出丑，那咱们就将计就计。明日便是家宴。青儿如今是指婚的人，规矩莫要丢了。女儿明白。哼，麻雀飞上枝头也变不成凤凰。别以为指了婚，这家里就有你说话的份儿。多年过去，我依旧记得那年的雪有多冷。我从未做错什么，可在他们眼中，我的存在便是原罪。小姐，一晃7年，终究是熬出来了。老奴这些年一直悬着心，这里是夫人当年留下的私产，是老奴拼死护住的念想，只盼你读书立生，早日挣脱牢笼。昔日所有困难与委屈，未曾打垮我，反倒练就我坚韧心性。周家上下肆意践踏我的尊严，昔日欺辱韩良，我尽数铭记。如今我绝境归来，所有亏欠必加倍讨返。这老古董每日布置这么多功课，谁受得了？走，回家烤火。周青儿还没走，你看她脸红的跟火烧似的，怕是烧糊涂了。青儿，今日再加3篇策论，明早交予我。夫子，您这是诚心折磨他吧？咱们都走了，就给他加码。学生领命，多谢夫子栽培。青儿，这族学之中，唯你一人是真心治学。小姐，您这是何苦？老爷和夫人根本不在乎您读不读书，他们不在乎，是因为他们觉得我不成威胁。读书开智，刺绣魔性，下棋局全局。海棠，在这府里，只有让自己忙得像个透明人，才能活到翻身的那天。那丫头最近在做什么？听说是跟着严师子死读书，随他去吧，别碍眼就行。若再攻不下这座城，父皇定会降罪。王爷，此地虽然险峻，但若从后山枯水渠潜入，只需100人便可奇袭。后宅妇人，动什么行军布阵？滚出去！兄弟们，冲啊！
王爷，我们打不过了，敌军太多了，快撤吧，王爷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王爷，计划大败，损失惨重。刚才末将与众位同僚推演再三，发现王妃当日提的枯水渠奇袭才是上策。王爷，此地虽然险峻，但若从后山枯水渠潜入，只需100人便可奇袭。后宅妇人懂什么行军布阵？滚出去！父亲，依儿子看，青儿平日里这般平庸木讷，哪里担得起太子妃的大人？她做太子妃未必是我周氏之福，不如明日找机会请陛下封肥儿为太子准妃，那才是名副其实。唉，也不知陛下和娘娘究竟看中了你哪一点？我今年满了18。什么？爹，母亲，如果你们尽早为我定下亲事，现在这好事儿就轮不到我。是你们忘了我，才给了我这泼天富贵，多谢。小姐，您刚才在席上那样说，老爷怕是要气疯了。怄死他们才好。这一世，我偏要他们看着我尊荣登顶，却一个字也吐不出来。青儿可在屋里？母亲托我带了些好东西来瞧你了。来了。姐姐，今日可是老太君的寿宴，全京城的青年才俊都要来。瞧，这是母亲特意托人从苏杭带回来的月华绸，只有这颜色才配得上姐姐。妹妹费心了，母亲平日里最是节省，竟舍得给我裁这么好的料子。姐姐说哪里话？你是周家的嫡长女，未来的太子妃，自然要穿得惊艳四座。惊艳四座，怕是想让我血溅当场。继母和周妃儿算准了我久居乡下，不知晓京城禁忌，这淡紫色在秦王世子眼里就是催命符。既然如此，便替我多谢母亲。天哪，那是谁家的姑娘？她不要命了吗？那是周家刚找回来的嫡小姐，生的倒是一副好相貌，可惜是个没脑子的。看吧，这周围的眼神多有趣，有同情，有嘲讽，更多的是在等一场血腥的好戏。周小姐，趁那位还没来，你快去换身衣服吧，这紫色在今日是大忌。多谢提醒，但我既然穿了，便没有脱下的道理。鱼儿快上钩了，这出戏总要有个疯狂的开场。那是谁？谁给你的胆子穿这身皮？给本王滚过来！世子爷身份尊贵，身边容不下这种妖艳贱物。秦王世子，当今圣上的亲侄儿，这京城第1号疯子。既然你要发疯，那我便给你这把火，再加点柴。这是哪来的丑八怪？穿成这样是想招魂吗？令人作呕。世子爷莫不是认错人了？臣女周青儿从未听闻这紫色是禁物。周姐姐，别说了。好一个从未听闻，太子准妃是吧？本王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是京城的规矩，把你头上那根扎眼的簪子拔下来，否则本王亲自动手。这差是家中长辈所赐，世子若是看不惯，大可闭眼；若是要强抢，怕是失了皇亲旗系的体面。体面？哼，在本王这里，除了死人，没人敢这么跟本王说话。周芬儿在假山后面看戏，继母在席间等死信，可惜这结局要让你们失望。那边发生了何事？那是秦王世子。皇兄，看来您的准太子妃惹上大马了。住手！给脸不要脸的贱人，
去死吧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推你一把就倒，真是个晦气的草包，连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你这身皮，摔得好。皇兄，且慢，那毕竟是秦王叔的独苗，性子混账是全京城都知道的。为了一个刚找回来的周家女，在大庭广众下与宗室世子动手，怕是会有损楚军的威严。父皇最重规矩，皇兄请三思。姑的准妃，姑不护着，难道指望你这个做弟弟的代劳吗？皇兄，你竟真的为这个礼物动了气。秦王世子，你好大的威风！堂弟，你来的正好，瞧瞧这丑女，穿得令人作呕，简直是皇家的耻辱。听哥哥一句劝，赶紧请皇伯父收回成命。这种货色哪配做太子妃？随便塞给哪个侍卫也就罢了，省得脏了你的眼。别怕，有姑在，天塌下来，姑替你扛着。不用硬撑，万事皆有姑为你兜底。姑的眼光，何时轮到你这种疯狗来智慧？你骂谁是狗？太子，别以为你是楚军我就怕你！姑不仅骂你，姑还要让你知道，动了姑的人要付出什么代价。坏了，殿下，那是皇太后御赐的护命镯。臣女没用，没能护好太后娘娘赐下的婚约信物。世子力气大，臣女挡不住。御赐的又怎样？不过是个镯子，本王赔你10个8个便是。赔？这是太后娘娘在姑出生时，在佛前求了7期49天赐下的护身符，不仅是婚约，更是姑的命根子。你毁的是太后的心意，断的是皇家的颜面，你拿什么赔？拿你的脑袋赔吗？皇兄息怒，世子也是无心之失，莫要为了个死物伤了兄弟和气。死物？靖王，你最好记清楚，这上面沾着主太子妃的血。殿下，莫要为臣女动干戈。若是因为这镯子碎了而伤了皇室体统，卿儿万死难辞其责。坏了，便让毁他的人拿命来赔。秦王世子，这镯子断的不仅是你的前程，更是秦王府的运势。你想如何？周青儿，你别欺人太甚！民女心善，不愿见王府蒙羞，更不愿见殿下为了臣女与宗室生喜。世子爷若肯屈尊降贵，当众给民女磕3个响头认错，这镯子民女便说是自己不小心摔的，罪责我一人担，绝不牵连王府。好一个以退为进，姑倒是小瞧了这位周家嫡女。本宫倒要看看，谁敢动我秦王府的嫡长子！周家好大的胆子，竟让女儿穿这身丧气颜色招摇过市，曾心冲撞世子。周青儿，你该当何罪？还不跪下认错！竟敢逼迫世子，谁给你的胆量？王妃明鉴，这淡紫色春衫是臣女妹妹亲手缝制，这紫玉钗是继母悉心挑选。臣女久居深闺，确实不知这颜色竟成了世子爷随意推搡，甚至毁坏御赐信物的理由。世子爷亲口承认，玉镯是他弄碎的，这可是皇后娘娘感念太后亲手传给臣女。王妃，世子爷方才说这是丧气颜色，那穿过此色的太后娘娘算什么？赐下此物的皇后娘娘又算什么？世子若不愿跪，那便请王妃现在就带她入宫。正好太子殿下、靖王殿下都在此作证，咱们去皇后寝宫，请娘娘亲自裁决，
这大不敬的死罪吧。皇婶，姑的准妃受了惊吓，这信物碎了，姑也得向母后领罚。不如咱们同去。母妃，是他陷害我的。闭嘴，逆子！闯下如此弥天大祸，还不滚过去跪下，给太子准妃赔罪！世子爷，方才您推臣女的那股狠劲儿去哪儿了？周青儿，本王已经跪了，你别得寸进尺。跪了，可臣女还没听到响声。这御赐的镯子碎了，若是传到皇后娘娘耳中，说世子爷赔罪心存怨怼，逆子，磕头！非要全家给你陪葬吗？既然世子爷诚心认错，青儿便受了。往后还请世子爷看清了人再动手。好一个周家嫡女！今日这局，本宫受教了。你拿晃拳压本宫的儿子，好手段。王妃谬赞，臣女不过是守规矩。若世子爷也懂规矩，今日又怎会闹得这般难看？攀上太子就高枕无忧了。京城的路华穿这么漂亮的紫裙子，小心哪天摔个粉身碎骨。多谢王妃提醒。不过青儿既然敢穿这身紫色，就没打算平安回去。倒是世子爷，下次若再犯我，怕是连下跪的机会都没了。走，还嫌丢人丢的不够吗？母亲，妹妹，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青儿，母亲是看你受了惊，想去叫大夫。叫大夫？妹妹亲手炮制的淡紫色春衫果然惊艳，若不是这衣服选的精妙，世子爷怎会一眼就相中青儿？姐姐，今日之事都是意外，是世子爷他发疯。意外？这衣服，这簪子，还有我这只碎了的玉镯子，这一笔笔账，妹妹觉得该怎么算？母亲，您说是吗？姐姐，你为何要当着众人的面诬陷我？青儿，你今日受了惊吓，母亲不怪你，可你怎能为了脱罪，就把脏水往你亲妹妹身上泼？这淡紫色春衫确实是我送给姐姐的，可我是一片好心，想着姐姐回京不久，怕姐姐没像样的衣裳穿，想借我的光办宴会，又想借世子的手毁了我，如今眼看败露，倒引起姐妹情深。大小姐，原本这是你们姊妹间的私事，可当众羞辱自家宝妹，未免太过尖酸刻薄了。是啊，这周大小姐刚才对付世子确实厉害，可对自己妹妹也这般狠辣吗？难道真是她为了报复，故意陷害二小姐？靖王殿下觉得我在泼脏水？芬儿心思单纯，断不会做出这种阴毒之事。你空口白牙说这衣服是陷阱，证据呢？证据？既然殿下要看，那便看个清楚。妹妹平日有个习惯，凡是心爱之物，必定在袖底或金帕角绣上自己的名讳。这粉字的绣工独一无二，妹妹送衣是真，袖底留名也是真。难道我还会为顾仙征连夜绣个名字陷害你不成？还真是个分字。这周二小姐口口声声说送衣是好心，却连自己标记的私物都舍得送。还有这紫玉钗，我久居乡下，不懂规矩。难道母亲您在京城多年，也不知秦王世子的忌讳吗？上梁不正下梁歪，这二小姐的手段当真上不得台面。这就是家门不幸啊！为了踩下嫡姐，竟连这种阴毒法子都使出来了。周肥儿，你想踩着我大放异彩？今日之后，这京城谁不知道你心机深沉，德行有悖？皇帝，看来你的眼光比姑爷好不到哪儿去。殿下，不是这样的。殿下，您是信我的，对不对？姐姐她是在报复，她极恨您对我的一片真意，才设下这等毒计陷害我。这袖底的名讳也是他能未睹先知提前绣上去的吗？姑问你，这分字是不是你的笔迹？那一定是他偷偷潜入我房中偷了针线。殿下，凡儿对您的心意，您难道感觉不到吗？姑原本以为你只是娇憨，不曾想你竟能拿这种关乎性命的禁忌去算计亲情。若今日摔死的是他，你是不是还要在姑怀里哭一场意外？周二小姐，你真让姑觉得可怕。瞧瞧，刚才还一副圣女模样，现在连晋王殿下都不敢认她了。这种心机，谁家要是娶了过去，那才是真的家门不幸，枕边人都得防着被她卖了。闭嘴！你们懂什么？殿下，你说过要护着我的。护着你，
孤今日为了护你，险些在皇兄面前成了是非不分的昏庸之辈。殿下，您听奴婢解释啊，殿下！放手，让孤感到恶心。2辈子了，我从未受过如此炽热又冷静的目光。怎么，方才在那疯子面前胆大包天，现在倒不敢看孤了？臣女只是怕污了殿下的眼。今日这一场闹剧，实在算不得体面。体面？孤倒觉得方才你那副算计人的模样，生动得很。殿下这是在夸臣女，还是在损臣女阴险？孤是在想，这么聪明的一颗脑袋，若是丢了，孤去哪儿再寻一个一模一样的太子妃？手里的东西给孤吧。殿下，这是太后遗物，若是被毁的消息传回宫里，您……玉镯坏了，孤去向母后请罪。在这个男人眼里，这一场足以灭门的大不敬重罪，竟然比不上我的一根手指头重要。把碎玉给孤，不准拒绝。这种暗杂事，不与你善干。殿下当真要帮臣女扛着弥天大罪，就不怕圣上震怒，罚您去跪太庙？跪太庙算什么？只要能换你平安无事，便是废了这储君之位，孤也甘之如饴。殿下，若是臣女说这罪名其实根本不存在呢？殿下，谁说玉镯坏了？这是假的。这是假的，真正的护命镯，臣女一进州府就藏在最稳妥的地方，这些不过是臣女随手找来的赝品碎瓷，专门用来碰瓷的。周青儿，你胆子大的连孤都敢骗，该当何罪？那殿下是想治臣女的罪，还是想谢臣女替您省了去跪太庙的力气，重活一世？原本以为复仇就是全部，以后这种事记得提前告诉我，免得孤重活一世，原来不只是为了杀个痛快，更是为了遇见这样一个懂我、护我、纵容我所有心机的你。人心若如棋，只要算准了贪念，谁都是弃子。黑子弃子求生，白子步步杀鸡。周青儿，这一局谁在和你对弈？不过是闲来无事，自己左右手互搏罢了。殿下深夜造访，与理不合。与理不合？你今日让秦王世子磕头的时候，可曾想过提头？这京城之中能布出这种格局的人，孤只在皇祖父那儿见过。殿下既然看入迷了，不如亲自来解这困局。略通一二，孤直白。秦王府在边境握有20万重兵，今日你让世子在大庭广众之下受辱，这笔账，秦王妃不会轻易罢休。王妃若是不死心，大可再来。臣女这院子地方虽小，买几个疯子还是够的。你当真不怕？秦王府若动真格，孤未必能时刻护你周全。殿下是在担心臣女，还是在担心您的准太子妃会给您惹麻烦？孤是在担心，你若死了，孤这漫漫余生，去哪再找一个能看懂这死局的人？殿下多虑了，秦王府若是敢对我下手，那便是自掘坟墓。哦，你觉得孤的秦王叔是个会善罢甘休的善人？他不是善人，但他也不是圣人。这世上有一种杀人不见血的刀，叫帝王心术。你连皇室的底色都敢算计？为了活命，臣女连天都敢死。孤还是好奇，你凭什么断定秦王府不敢动你？殿下觉得，在这大夏朝，谁最容不下强势二字？陛下不会心疼他的弟弟，他只会胆战心惊，卧榻之侧
岂容他人酣睡？所以你闹得越大，反而是把自己推向了父皇的保护伞下。不错，秦王府动我，就是在动陛下的脸面。他们越凶残，陛下除他们的心越坚定。所以权女不仅不怕，反而怕他们闹得不够大，死期将至而不自知，才是最可怜的。前世秦王府因谋杀太子全府问斩，这一事绝对不能被抢先，我要亲自了结。这外面有些凉，我们进屋继续棋局，如何？好。殿下，秦王必须除掉。秦王府敢辱周家，便敢害东宫。陛下不除他，新君坐不稳江山。青儿所言极是。殿下，这是认可了奴婢。殿下，这京城人人皆知，周家大小姐是个养在乡下的粗鄙丫头，名声更是被今日这一闹毁了大半。您屈尊娶我，可觉遗憾？不会。孤这一生，从不做后悔的决定。那幅绣品绣的是百鸟朝凤，孤从未见过那般灵动的真假。那些鸟雀与凤凰似在眼前飞，栩栩如生。殿下，打听清楚了，那是周府二小姐为救晋王，连夜绣出此品换取其药。孤曾被那绣品深深震撼，以为是周二小姐的才情，直到孤在庆阳宫亲眼见到你绣六阵图，你捏针的手势、起线的习惯，甚至在那针尖游走时的那股傲气，和那只凤凰如出一辙。原来他喜欢的从来不是那个虚假的名号，而是真正的我。那么你呢？夏孤可觉遗憾？你与晋王当初那幅画是为了救他而绣，如今你对他可还有半分眷恋？我对他的眷恋，抓紧我，别松手！没事了，别怕。你是谁家的姑娘？晋王从不识我。当年那一摔后，他被送回宫中诊治，而我被周家锁进了偏院。所以他只记得救了一个周家小姐，却认错了面孔。他伤好出宫后，第一个出现在他必经之路上的是精心抓扮过的周芬儿。他见她柔弱，见她流泪，便以为她是当年的金马少女。他眼瞎心盲，你为何不变？殿下，在那样的周家，辩解只会让我死得更快。我看着他把周菲儿捧在手心，看着周家借着他的事步步登高，我只觉得那份救命之恩当真是讽刺。但这5年来，你为他做的可不止这一件。我那是真傻，竟未看穿晋王是这样的人。哼，晋王病重关我屁事！皇帝老儿抬着金山来请，老夫都没开门。你个黄毛丫头，凭什么求药？凭我会刺绣。刺绣？老夫这屋里缺帕子擦脚吗？我的绣品能绣出百鸟朝凤的灵气，能绣出枯木逢春的生机。你若要名动天下的孤品，我便给你，只要你一丸救命的药。好，1个月若绣不出让老夫满意的话，你这双手就留下来抵债。为了那张方子，我30天没合影。当百鸟朝凤在万锦楼揭幕，全京城都在惊叹周家小姐的才情时，我正发着高烧，缩在漏风的偏房里等死。可最后，药是周菲儿送进宫的，名声是她周菲儿得的，她成了泣血救恩人的京城第一才女。是啊，她如愿成了晋王心上的朱砂痣。晋王活了过来，见到的第一个人就是她，听到的第一句话就是她为了救他如何不眠不休。周青儿，你为何这么傻？不是傻，是还债。他救我一次，我便还他一命。在那样的年纪，我以为还清了，心就能自由。那现在呢？还清了吗？5年前街头那一救，我记了许久。后来我费尽心机救活了他，看着他把周菲儿护在怀里，我便明白那份英雄梦该醒。所以，他至今不知那幅救命的百鸟朝凤是你泣血所绣。告诉他如何？看他痛哭流涕的忏悔，还是看他为了愧疚而休妻娶我？殿下，我周青儿要的从来不是因为认错了人才补回来的施舍。他救我一次，我救他一命。5年前，我们就两清了。那现在呢？既然两清了，你为何还要入这东宫的局？因为我要走一条通往权势巅峰的路。我想看那些曾经践踏我、顶替我、侮辱我的人，
一个个跪在我的脚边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姑的权利，姑的地位，甚至是姑这副残躯，都随你使用。只要你陪姑坐稳这万里江山。殿下就不怕臣女是个祸国殃民的妖妃？若是能祸了这腐朽的秦王府，乱了那不开眼的周家，这妖妃姑宠着又何妨？从今往后，你的对手对视天下，而你的后盾是姑。好，这局棋，臣女陪殿下杀到最后。畜生！你如今仗着太子的事，简直无法无天。那秦王世子是何等人物，连老夫都要避让3分，你竟敢当众让他下跪磕头！今日得罪了他，便是断了周家的退路，还不跪下受罚？父亲口口声声说是我的错，那您可曾问我，若非母亲与芬儿联手设局，算计我穿上那身淡紫色，我如何会无端得罪世子？你这是在顶撞长辈！是陈述事实，连读书刺绣这种苦活都得旁人代劳，如今连算计人这种阴沟里的勾当，也要父亲来背书吗？父亲，不要怪姐姐，都是芬儿的错，是芬儿鬼迷心窍，想着姐姐回京不久，想让她出风头，才送了那一身，不曾想害了姐姐。你快起来！一个孩子心思单纯，怎会懂得这些弯弯绕绕？芬儿小小年纪如何敢行此等恶毒之事？定是你这做母亲的心术不正，叫嚣了她。青儿，快帮母亲解释一下，母亲知错了。老爷，妾身知错，是妾身考虑不周。前世你们也是这样唱双簧的，一个唱红脸，一个唱白脸，栽赃污蔑我。这一世，这把火就先从你们自己人开始。周青儿，你看看你把家里闹成了什么样子！母亲虽有错，可也是长辈，你这般咄咄逼人，简直是得理不饶人。父亲，秦王府权倾朝野，得罪不得。依我看，不如让青儿备上重礼，亲自去秦王府向世子爷磕头道歉，如此才能消了那边的怒火，保我周家平安。哥哥这书是读到狗肚子里去了，让我去道歉，你是嫌父亲脖子上的脑袋太稳了吗？你这逆女，我是为了保全大局。我乃皇上御赐东宫亲封的太子准妃，我若去给秦王世子磕头道歉，丢的是皇家的颜面，损的是皇室的体面。你在父亲眼里，权势和官位永远重于亲情。这枚棋子，我总算握稳。父亲，求您开恩！那秦王妃是出了名的心狠手辣，母亲若这样单枪匹马去秦王府赔罪，定会被他活活搓磨死的。母亲是为了周家呀！为了周家的名声，为了老夫的官位，让你母亲受这点委屈又算得了什么？难道要老夫亲自去磕头吗？父亲息怒，妹妹说的对，偷偷摸摸去，确实容易被秦王府灭了口，所以母亲应该大张旗鼓的去。母亲可以去秦王府家门口跪着，请满大街的百姓都来瞧瞧。公开下跪？对外就说母亲深感教子无方，特来代子谢罪。这既全了母亲的慈母之心，又演了一出自责大戏。当众这一跪，秦王府若再纠缠，便是得理不饶人，反倒显得秦王府跋扈。到时候陛下定会觉得父亲受了委屈，越发怜惜周家。妙啊！此举既全了老夫的颜面，又能叫那秦王府骑虎难下。我跪了，那我苦心经营20年的贵妇名声将彻底扫地，再无任何高门官眷愿意与我往来，连带着周菲儿也会被打上罪臣之女教养失师的帽病，再无高价可能。父亲，这样会毁了芬儿的一辈子。闭嘴！周家若没了，这一辈子才是真的毁了。来人，送夫人准备，明日一早去秦王府门前跪着。瞧瞧，这不是平日里眼睛长在头顶里的周大夫人吗？怎么跪在人家大门口了？听说是家里教子无方，冲撞了秦王世子，来代子犹过了。真是丢死人了！周家闹出这种丑闻，往后咱们还是少与他来往，免得脏了名声。王妃说了，夫人既然想跪，那就在大门口跪够1个时辰，以此洗刷世子受到的惊吓，不准起身，不准喝水，就让满京城的百姓都看清楚，这就是教子无方的下场。
一个时辰到了，周夫人，王妃请您进府继续受教。还以为本宫会请你喝茶，继续给本宫跪着，跪到本宫消气为止。求求母亲，前世我受过的搓泥，您就在这王府里一点点尝遍吧。周夫人，王妃怕您跪久了犯困，特意让奴婢给您清醒清醒。饶命！叫什么？王妃还没消气，老老实实在这跪到天亮。开门，放我母亲出来！你们这是要杀人吗？周二小姐，秦王府的规矩还没轮到你来教，滚！大夫，他如何了？能活吗？夫人寒邪入骨，肺脉已伤，怕是难了。不准死！无论用什么法子，哪怕是吊着这口气，也得让他活。父亲，您是心疼母亲吗？青儿和你的婚事都近在咫尺，他若现在死了，你们都要守孝3年。及笆之年哪有3年可熬？到时候2桩婚事全完了，谁赔得起周家的前程？去药房拿那些年份最差的人参，切了片给他含着，只要不死，怎么折腾都行。母亲，死太便宜你，我要你清醒的受着这些廉价参片的苦，吊着这半条命，亲眼看着你的宝贝女儿是如何一步步跌入尘埃。行了，这屋子里药味冲天，没得败了家里的印势。既然大夫说要静养，便送到城校那处庄子上去吧，那里清静。父亲，不要！庄子偏远寒凉，母亲现在这副身子，去了便是送死啊！求您让母亲留下吧，父亲。姐姐，你是未来的太子妃，只要你肯跟父亲说一个字，母亲就不用走了。求您看在这么多年母女情分上。妹妹说笑了，庄子山清水秀，最是适合母亲洗清这一身的罪孽与浮华。你若真的一片孝心，大可收拾包袱跟着同去，全了这母女深情。舍不得，既然舍不得这荣华富贵，就闭上嘴，看着他走。哥哥，母亲走了，我该怎么办？秦王府那边还没消气，父亲又不理我，你一定要帮我，一定要帮我！攀附在别人枝桠上的藤蔓，一旦失去了依附，只会摔得粉身碎骨。周芬儿，你从前靠母亲，如今靠哥哥，可若这棵树也倒了，你还能往哪里攀？嫂子实在是没法子了，才来求你。你大哥他们2个最近实在是走得太近了，形影不离的，我这心里发怵的厉害。大嫂既然觉得不妥，为何不亲自去劝劝大哥？我哪敢啊！你大哥的性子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要是提了，他定会说我心胸狭窄，容不下亲小姑子。青儿，你现在身份不同了，你是皇上亲封的太子准妃，你的话他这个做哥哥的定会听进去几分的。大嫂真是抬举我了，既然大嫂自己去说不占理，怕得罪大哥，难道我去说就很占理吗？这怎么能一样？你是为了周家的名声，为了太子颜面啊！万一传出什么难听的流言，对大嫂这是在道德绑架我。大嫂怕当那个恶人，怕毁了夫妻情分，所以想借我的手去铲除你心里的隐患。可凭什么？凭我这府里最该出头的人，还是凭我看起来像把好使的快刀？大嫂啊，大嫂，收起你那点自作聪明的算计。我在这周家如履薄冰的时候，你冷眼旁观；如今你位子不稳，倒想起我是太子的准妃了。我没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担心。担心就自己去争，怕就自己受着。我的手不是用来替你料理这些家宅阴私的。翠儿，送大嫂出去。芬儿，母后已在庆阳宫备好了绣架，只等你去。只要这百鸟朝凤一成，你便是大夏名正言顺的晋王妃。殿下，芬儿不能去。为何？这是母后给你的恩典，也是你证明的机会。当初为了赶那幅绣图救您的命，我没日没夜的绣，熬干了心血。如今这腕子落下了旧疾，早已不灵活了，恐怕这辈子都再也拿不起绣针了。腕子不灵，可那日见你在席间给周兄斟茶，动作分明利落的很。那是为了不让外人看清周家，反而拼了命忍痛做的。既然是救急，便不能耽误。姑认识一名老御医，他祖上传下一门摸骨的绝活，只要在他手里捏上一捏，
不管是经脉淤堵，还是骨裂暗伤，都能瞧个分明。姑这便传他入府，给你好好看看。不用，殿下，真的不用。为何不用？你若是为了姑才废了这双手，姑更要治好你。芬儿不想让旁人知道我变成了废人。若是传出去，周家的门楣，殿下的颜面，我宁愿一辈子瞒着。一根袖珍并不比筷子重，更不及这茶盏沉。芬儿，你端茶倒水如此稳当，为何偏偏拿不动一根细如牛毛的针？那是偶尔发作。偶尔发作？母后问你要绣图，你就旧疾复发；姑要带御医摸骨，你就百般推阻。当年那幅百鸟朝凤，真的是你绣的？殿下，您怎能怀疑我？那时候我才多大，为了救你……够了！你说你怕人知道你是废人，可姑看你现在的模样，更怕人知道你是骗子。妹妹，这出戏唱的可还顺心？是你跟殿下说了什么？不需要我说，谎言堆出来的海市蜃楼，风一吹就散。当一个男人开始怀疑一个女人的时候，那点廉价的怜爱便一无所王爷今日兴致不小，竟在官道拦我这个未来嫂子的去路。周青儿，姑再问你一次，5年前万锦楼那幅惊动京城的百鸟朝凤图，究竟是谁绣的？王爷贵人多忘事，直到今日才想明白这再简单不过的道理吗？太子的眼光向来毒辣，他第一眼瞧见那绣品，便知道那不是周芬儿那种养尊处优的能绣出来的。可王爷你呢？你抱着那个偷来的名号，恩宠了他5年。你既然知道，为何不早告诉姑？为何由着他欺瞒姑这么久？告诉王爷，彼时我被关在偏院自生自灭，周家为了李代投降，防我如防贼，而王爷你正忙着带周粉儿去赏花游湖，何曾给过我开口的机会？青儿，是姑瞎了眼，现在还来得及。你跟姑去见父皇母后，只要说清当年的误会，这婚约咱们重新定。青儿，你原本就该是姑的王妃，那药方是你求的，命是你救的，姑不能由着你嫁给皇兄。王爷自重，我如今是皇上亲封御赐给太子的准妃，你现在的举动不仅是不敬，更是僭越。可姑爱的是你，姑这5年来护着的都是假象，姑要把属于你的都还给你。爱，王爷的爱情，是在发现我这个棋子比周肥儿更有价值时，才突然生出来的吗？你发现我不仅有才情，还有能在这局中活下来的心机，所以你后悔了。你想李代渠江，再来一次瞒天过海，可你忘了，我周青儿从不回头看烂在地里的泥。海棠，下车。姑得不到的，谁也别想得到。父皇，儿臣受了周家5年的蒙蔽，那百鸟朝凤根本不是周芬儿所绣，救命之恩也是李代桃香。周家以次充好，欺君罔上，请父皇为儿臣做主。周爱卿，亲王所言可有虚假？皇上明鉴，老臣冤枉啊！老臣也是今日才知晓这等荒唐事，定是那贱婢胆大妄为，私心偏爱次女，竟敢瞒天过海，连老臣都一并骗了过去。你是周家的家主，你会不知情？臣终日忙于政务，为皇上分忧，后宅之事向来由内人打理。臣失察之责难逃，愿受夺凤降职之罚。只求皇上知晓，老臣对皇室绝无二心呐。父亲，殿下今日可见过您了？他是不是？滚开！抹黑门楣的孽障！往后不准二小姐跨出房门半步，周家的脸
都被他丢尽了。是。父亲回府了。青儿回来了，还是你争气，没白费父亲多年的一番苦心栽培。如今你是准太子妃，咱们周家的门面全靠你撑着了。苦心栽培，是任由我自生自灭，在偏院冻饿的时候，还是发现我有用后，忙着把我卖给东宫的时候？父亲言重了，青儿不过是守本分。你且宽心，以前是你受了委屈，父亲往后定会加倍补偿你。至于那个逆女周菲儿，你不必理会，父亲自会让她吃点苦头。撤了二小姐房里的所有设施，按庶女的定例减半供奉。男人，尤其是自私的男人，当你的价值盖过他的荣宠，他可以毫不犹豫地踩死他曾经最爱的女人。凡儿莫怕，父亲虽然尽了你的足，但有哥哥在，总能带你出来透透气。还是哥哥疼我。如今这府里，人人看我都像看瘟神，只有哥哥还拿我当亲妹子待。哟，这不是那对合起伙来李代强张的周家天才吗？本王找了你们许久，今日倒是送上门来了。世子爷，当日之事，家父已向圣上领罪，长阶之上，还请世子爷自重。自重？你让本王在御前丢尽了脸，现在跟本王谈自重？不关我的事，世子爷饶命，都是家里安排的，芬儿也是被逼无奈啊。既然你是被逼的，那本王今日就给你个表忠心的机会，如何？这周大公子可是京城出了名的疼妹。这样，周芬儿，只要你当众长哑你亲哥哥10次，本王便信你是无辜受累。打完了，你大可平安离去。世子，你羞辱我可以，莫要逼迫我妹子，她一介弱女。闭嘴！周菲儿，本王的耐心有限，你是要陪你哥哥一起去秦王府的地牢待着，还是现在就动手？世子爷，此话当真？只要打了，就放我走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本王一诺千金。芬儿，你别听他的，他是在离间我们。别怪我，我也想活命，都是你们没用，才让我受这种苦。世子爷说话算话。你要回娘家？我不走，难道等哪天你那宝贝妹妹为了保命，把我也卖给仇家长国吗？周子谦，你为了疼她，连尊严都为了狗，可她拿你当过人吗？是啊，我疼了她5年，换来这10记耳光，我真是养了个活生生的白眼狼。青儿，开门！我是哥哥，我是你嫡亲的哥哥呀！以前是哥哥糊涂，是哥哥被迷了心窍，如今大嫂走了，芬儿躲着我，我只有你了。青儿，你拉哥哥一把，求你跟太子殿下说句好话。姑娘，大公子在外面跪了1个时辰了，血都埋过膝盖了。我母亲生前只生过我这一个，哪来的哥哥？那个孽障，如今是越发不堪了，整日疯疯癫癫，简直丢尽了老夫的脸面。往后出门，老夫绝不承认周家还有这么个女儿。青儿，还是你争气，打小我就看出你是个有大造化的，不似那白眼狼。如今你是准太子妃，咱们周家的荣誉全献于你一身了。父亲这话说的有趣。芬儿之所以有今日，难道不是您、大哥还有母亲经年累月纵容溺爱的结果吗？他想要什么，你们便抢了我的给他；他闯了祸，你们便让我替他顶罪。怎么，如今这颗明珠碎了臭了，父亲倒成了受委屈的无辜之人了？逆女，竟敢如此非议生父，真以为老夫不敢动用家法惩治你吗？家法，父亲莫不是忘了，
臣女如今是皇上御赐东宫新封的太子准妃，您这一巴掌若是落下来，打的是我周青儿，还是太子的脸。滚！你给老夫滚出去！只要你死了，只要你这个丧门星死了，一切都会变回来的。父亲会重新疼我，哥哥会带我扑蝶，母亲也会从庄子回来接我。只要你死，我还是那个精彩异艳的周二小姐。姐姐，都是我对不起你，可那都是母亲逼我的，她非要我顶替你的功劳，我一个当女儿的哪敢不从？以前是我猪油蒙了心，现在母亲走了，我也遭了报应。姐姐，咱们骨肉至亲，能不能给我一个赎罪的机会？以后芬儿什么都听你的。哦，妹妹当真转了心。姐姐，芬儿真的知错了。好，原谅你。太好了，我在后花园清韵楼备了一桌薄酒，咱们姊妹喝一杯，算是我正式向姐姐赔罪，行吗？好，我准时赴约。他这种从来不读书的人，计策拙劣的我不忍目睹。翠儿，去把那件金红羽缎斗篷拿出来，这颜色100步之外都能瞧见。我要让全府的人都记住，今日这件斗篷去了哪？父亲，女儿想借本前朝的棋谱瞧瞧。这身衣服太张扬了。芬儿妹妹约我晚间去清韵楼喝酒赔罪，说是想和我和好。女儿想着亲姊妹一场，总不好总是冷着脸，穿得喜庆些也全了她的面子。路过此处，看看大哥。大哥近日闭门读书，也要注意身体。青儿，是斗篷。周菲儿，接下来就是你的死期。那就是大小姐吧？这斗篷真亮眼，100步开外都能瞧见，可不是吗？听说二小姐被关了这么久，大小姐还敢去赴她的清韵楼之约，当真是菩萨心肠，还念着姐妹情分。姐姐，你可算来了。菲儿在这等了许久，还以为姐姐不肯原谅我，不愿来了。妹妹盛情，清韵楼又是父亲最爱之处，我怎能不来？姐姐穿这件斗篷真好看，红的像当年的凤凰。清韵楼父亲读书之所，大哥宴客之雅室，选在这里赔罪，妹妹倒是费尽了心思。以前的事都是粉儿糊涂，这酒是我特意温的，咱们喝了这杯，往后的一笔勾销。一笔勾销？妹妹，你这酒里放的是和解，还是解脱？姐姐说笑了，芬儿只想求一条生路，我先干为敬，以示诚心。姐姐，该你了，你喝了这杯，我便相信你还认我这个妹妹。妹妹，你可知你这毒药是从哪儿买的？100两银子买一壶无药可医的剧毒，那骗子告诉你先服下毒药，事后再吃解药便可诬陷于你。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那卖药的郎中本就是我安排的人，这世上根本没有什么解药，你喝下去的每一口都是在自掘坟墓。解药，给我解药！你这个魔鬼！妹妹，今夜我就送你去庄子上见母亲。周青儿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！那你得先能投胎才行。青儿，快起来！昨日清韵楼大火惊动了半个京城，你受惊了。娘娘，粉儿她约臣女喝酒赔罪，臣女满心欢喜的穿着这件金红斗篷赴约，谁知那酒里竟下了剧毒。下毒？在州府内院？臣女察觉异样不肯喝，他便突然癫狂大笑，说既然他得不到靖王，也要拉着臣女同归于尽。他亲手点燃了引火之物，火势起得太猛，瞬间就封了死路，火舌吞噬了整个2楼。臣女退无可退，只能咬牙从窗台跳下。可粉儿她想去开门逃命，却被横梁砸中了双腿。臣女在楼下眼睁睁看着火海吞没了她，
却无能为力啊！这不关你的事。那周芬儿自作自受，竟想谋害未来的准太子妃。传本宫旨意，周家次女失心疯魔，此等毒妇不必入周家祖坟。臣女，谢娘娘体恤。作孽呀！老夫上辈子造了什么孽，竟生出这样一个疯狂狠毒的女儿？他们不是在伤心周芬儿的死，而是在后怕，若是太子准妃真死在了周家火场，周府满门都要陪葬。夫人，不好了！二小姐在府里纵火毒害大小姐，被火烧死了。皇后娘娘降旨，说二小姐是疯魔毒妇，死不准立碑。都死了，红色的，好大的火！青儿，姑听说昨夜火势极大，你伤到哪里没有？你退下，方圆10丈，不准任何人靠近。殿下，趁着还没大婚，您若想退亲，现在去向陛下请旨还来得及。周青儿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手上已经沾了人泥，周菲儿死在那场大火里，并非意外，而是我的取。殿下，您要娶不是一个温婉贤良的太子妃，而是一个杀人不眨眼的修罗。司马法有言：杀人安人，杀之可也；以战止战，虽战可也。姑侄在东宫见过的血腥远比你想象的多。那周肥儿3番2次欲置你于死地，你若不反击，死的就是你。青儿，姑不是那些满口仁义道德的愚昧之仆，姑只知道你是姑的妻，姑要你活。殿下，能遇到你，是我最大的幸事。往后你的手若嫌脏，姑替你杀；这江山姑陪你做，这因果姑替你担。重活一世，原来不只是为了复仇，更是为了遇见你，我的救赎。周芬儿，你欠我的终归是要还的。你不是周青儿，你是那个贱婢！来人，快来人救我！二小姐，姑娘托我送你最后一程。这偷来的名声，偷来的恩宠，既然还不起，就拿命来填。辛苦了，接下来该我自己上场了。着火了，快救人！妹妹，风儿还在上面。楼倒屋塌，所有的秘密也都埋在废墟之下。青儿，从今往后，这东宫便是你的家。这是姑司库的钥匙，东宫一切尽孝皆在此。姑知道你受了不少苦，往后宫里进贡的新鲜玩意儿，哪怕是母后那里有的，姑也定会为你弄来一份。殿下厚爱，臣妾受宠若惊。只是东宫还有侧妃与美人，臣妾初来乍到，怕是不合规矩。那些侧妃美人，姑自会安抚。青儿，你既嫁了姑，姑便会给你应有的尊重。尊重，这深宫之中，尊重比宠爱更难得。殿下给的正是臣妾最想要的。除了尊重，姑还想给你更多。这是姑在内廷尝到的新点心，觉得你会喜欢，特意给你带的，尝尝。点心、钥匙、恩宠，太子儒雅深沉，确实待我不薄。可这皇室的血从来都是冷的，晋王豪迈，却能为了周坟而杀我。太子深情，谁知将来又会为了谁舍了我？很甜，谢殿下。只要你喜欢，以后姑日日给你带。青儿，余生漫漫，姑想陪你一起走。臣妾定不负殿下期望，我不拒绝他的喜爱，因为这能让我走得更顺，爬得更高。但我绝不沉溺，我的心早已是一片荒芜。重来一生，我只想在那最高位上过我的好日子。怎么还没歇着？青儿，姑刚才在想，若是个男孩，便叫他成平，欲以天下成平。殿下喜欢孩子，
日后东宫开枝散叶，总会有许多成平的弟妹。青儿，只要这一个孩子，好不好？为何？皇家讲究子孙繁茂，父皇母后也盼着东宫多子多福，殿下何出此言？父皇还是太子时，姑便在皇子争斗中胆战心惊地熬着。那时候父皇最恨秦王，可等父皇继位，他竟也重蹈覆辙，更偏爱晋王。人除非没有，否则永远不会汲取教训。他们总觉得自己的儿子会不一样，却不知是在一代代重复悲剧。姑懂你的苦，更不愿让姑的孩子重蹈覆辙。他懂我，他懂我为何杀周芬儿，懂我为何步步为营。这一刻，他是真的想把这一世的温情都给我。好，臣妾听殿下的。即便你现在如此说，人也是不会吸取教训的。太子如今承受着父母偏爱晋王的苦，可等他坐上那个位置，谁能保证他不会渴望更多的子嗣？娘娘，用力呀！青儿拼死产子，姑若不能为他清扫这满朝的阴霾，何以为夫？传令下去，按信中名册，立刻收网。是。生了，恭喜殿下，是个小皇孙。青儿是个儿子，姑已经按你给的证据，让父皇下旨拿办秦王了。殿下，秦王府这棵大树倒了，地底下的根须也得拔干净。那名册里还有几笔周家与秦王的往来账目，殿下可看清了？姑看清了。周家即便身为你的娘家，若牵连逆案，姑也绝不姑息。臣妾谢殿下成全。秦王，这便是送你上路的祭礼，周家也该尝尝从云端坠落的滋味。罢官？哼，老夫乃当朝国丈太子妃的生父，皇上不过是做做样子，平息秦王余党之怒。不出3月，这官位迟早是我的。老爷，不好了，礼部的王大人被外放了，护的刘统领被收监了。什么？那都是老夫一手提拔的门生，太子呢？太子就没保他们？太子爷亲手批的公文，说是要肃清秦王残党，凡有瓜连者一律严办。姑娘，周大人那些门生已经被太子拔得一干二净。他现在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四处托关系想进宫见你。他这是后知后觉了，他以为他是国丈，我就是他最好的依仗，却不知我才是那把斩断他根须的刀。前世你们踩着我的血肉上路，看我被晋王折辱，今生我便用你们的血祭我孩儿的生土。刘统领、赵御史全都没了，不是秦王害我，是他，是那个逆女。他诞下长子之时，就是要我周家全是尽毁之日。阿娘，话都给我滚开！青儿，当真要赶尽杀绝吗？门生，我的部下，如今在朝中被清洗得干干净净，周家覆没，娘家倒台，你在这深宫之中如何立足？将来小皇孙长大，没有母族的仪仗，他如何在那位子上坐稳？烂透了的根须拔了，才叫干净。你这逆女，自断后路，简直愚不可及。我与你哥哥倒霉，与你全无好处，你图什么？怎会没好处？看着你们这些吸血鬼一个个倒霉，我高兴。海棠，父亲大人忧思过重，请他出宫歇着吧。往后若无宣召，不必再让他进东宫的大门。是，娘娘。放开老夫！爹，青儿那丫头心太狠了。我今日去赌坊，那些债主说太子妃发了话，谁敢借钱给我，就剁了谁的手。咱们真的完了。老夫能熬住。老夫的女儿要做皇后了。哎呀，又是这个。姑娘，那边眼气儿了，
临死还念叨着您要做皇后。他等了一辈子，想要做国丈。青儿，夜深了，回殿休息。我亲手斩断了所有的血脉羁绊，从此我即是权势，权势即是我。周大公子，这已经是你这个月欠下的第3笔巨债了，没钱还，就拿你的爪子来抵。动我！你们敢动我？睁开狗眼看清楚，我妹妹是谁？我妹妹是当朝太子妃。谁不知道太子妃娘娘从小被你欺辱，与你并不亲，你那点亲戚在赌桌上早输光了。血浓于水，她若不还，就是不孝，就是败坏皇家名声。你们尽管伸张给我，回头去东宫领赏。娘子，再去拿些银子来。等我妹妹做了皇后，我让你做1品诰命。你那点廉价的成全梦，留着去阴曹地府做吧。从今往后，恩断义绝。周家的烂摊子，你自己守着。走，都走！等我成了国舅爷，你们跪着求我回来。我是国舅，我是未来的国丈。你是谁？抢劫！我可是太子妃的亲哥哥。殿下有旨，国舅可以死，但太子妃的名声，你这种烂人不配沾半分。饶命！我是周家唯一的根，青儿救我！处理干净，别让这种脏东西污了娘娘的眼。青儿，以后没人能再辱你了。那个在外面败坏你名声的疯子，姑已经替你了理了。谢殿下成全。周家的女儿，早在5年前那场大火里就死得干净。这种娘家，我真的不需要。青儿，姑在，东宫就是你的家。殿下，青儿只有你。承平，手腕虚灵，笔锋才稳。记住了，在爹爹面前，你只是儿子，不是储君。叫一声爹爹听听。爹爹。陛下，礼部尚书在偏殿跪了半个时辰了，说是为了选秀的大事，非要见您不可。传他进来，孤倒要看看他还能翻出什么花样。陛下就后宫选秀一问朝纲，纳重臣之女入宫，既是恩赏，亦是平衡朝局之良计啊。青儿，这老环顾咬着不放，非说纳了他孙女入宫，江南的士族才能归心，你怎么看？纳妃拉拢，那是先皇玩腻了的旧手段。陛下不必纳妃，只需将他那孙女指给西北立功的少将，如此，尚书家得了军方姻亲，陛下稳了西北军心，又全了不纳后宫的美名。姑的皇后当真抵得过10万雄兵？这几份折子，姑看着心烦，你且替姑批了。姑在你腿上眯一会儿。娘娘，前底的旧人已安排妥当，病逝的追了封号，出家的送了供养。臣妾膝下无子，往后便只盼着能帮衬娘娘打理这偌大的后宫。有你这句话，本宫就放心了。难为你了，这宫里没那些新人糟心，你我也能多活几年清静日子。做皇帝真难，暗地劳形。可姑发现，做个好丈夫、好父亲，其实一点也不难。先皇总说那是无奈，说后宫雨露均沾是祖制，是身不由己。那是不愿做、不想做罢了。他宠靖王却不废长，那是自私；他纳百妃却冷落母后，那是贪婪。姑不愿重蹈覆辙，姑只要一个你，一个承平，足矣。陛下，你是这世上极好的丈夫，也是极好的皇帝。原来我重生一世，不是为了踩着骨肉登高，也不是为了在这深宫孤寂老去，而是为了在万丈红尘里
重新遇到这个愿意我对抗全世界的男人。这是当年万锦楼那一幅，不是毁了吗？当年孤一见此画，便觉画中人风骨卓绝，定是位外柔内刚的奇女子。孤寻了一辈子，看那周菲儿顶着名号骗了晋王5年，孤却在看你绣6阵图的第一眼，就认出了你。你从未说过，那是你的魂，哪怕换了皮囊，孤也认得。孤庆幸，这一世，孤抢在了晋王前头，没让你在那烂泥里沉沦。陛下，若是前世，我们也能如此吗？前世错过的，今生已还。青儿，百鸟朝凤，不是为了万众瞩目，而是为了寻找那个能让你安心落脚的归处。前世我是一只无足之鸟，在风暴中绝望飞翔。今生，原来你一直在原地等我。这黄泉之巅，不再是冷冰冰的囚笼，而是我的家。前世错过的，今生终得圆满。原来最美的风景，不是江山万里，而是回首时，你在灯火阑珊处。